我帮你侧面打探了一下，北城俱乐部本周末全员集合，住进比赛酒店。你还不抓紧时间试好一下？是什么好？那个李青岩，就是你情敌，他也是打斯诺克的，孟小冬手下第一爱将。我这2年看斯诺克比赛，记得他。他打球的路数跟孟小冬一模一样，有印象。听你这口气，没当回事啊？孟小冬当年跟我打也是输多赢少，他训出来的人能有多强？你这个评判标准可就错了，人家英国是找男朋友，又不是按球技排名。当然了，论脸的话，也是你赢。哎喂，你买这饮料别喝了，都过期了。这是错啊！前2天问楼下拉面店老板要的。谁在客厅啊？睡了吗？刚看到。所以你在门外？对，在客厅，出来吗？你弟弟，怎么没关灯啊？你怎么还没睡？拿点药。你生病了吗？小伤，方便吗？我从哪里？
快不快？那说会儿话吗？我家里没什么人，父母走得比较早，有一个弟弟小我6岁，但去年已经结婚了。这么早就结婚了？嗯，我们父母走那年，我把他过继给了一个亲戚，那家人没有孩子，对我弟就像亲儿子。他去年结婚的时候，我给了他一笔钱，他也给我退回来了，应该是不想麻烦我吧。你弟弟好懂事儿。所以我这里就是家底比较薄，没有什么负担。哦，怎么又像在相亲？还介绍家庭背景？你要是有什么其他想知道的，随时问。没有什么想问的。走了。啊？那个，晚安。晚安。我还以为你回去了。你在这儿干什么？
咖啡，总总一打电话就是3个小时。哎，您接着骂，小的听着呢。哎呦，是啊，知道。哎，一块清点啊。你既然已经决定继续打斯诺克了，就赶紧回来继续训练呢。你没事报名参加什么九球比赛啊？你这样什么都想来一下，最后什么都搞不好。我跟你说，你这就是家里条件太好了，没给你压力，什么都是玩几天新鲜，干什么都不。说我真好奇啊，一会儿这样一会儿那个。他跟孟小冬当初是怎么好上的？坚持住啊！你想啊，我都决定继续打。孟小冬这样的，别去参加什么九球比赛了。林玲呢？练球。这样的，喂。你说他俩喂。到底谁压得住谁呀？听着呢吗？说话呀！有没有听我说话？把声音调小点。喂。哦。不错，喂。顿挫在哪？对，他在，只不过他有点喝多了。您说他能听懂个3、4分应该。江阳和范文聪下个月在荷兰比赛，这次提前过去是为了见你。顿挫，你没必要跟我们客气的像陌生人一样。他俩回了酒店，难过一晚上了。顿挫，他醉过去了。是他有点喝的太多了，他洗澡去了。姐，你跟我说，我能听懂。有没有被吵到？听不清，其实。还不睡吗？等天亮。为什么？